出去了。啊。哪来了？你给我咋来了？跟我站多长时间了？那你给我打电话。打电话你也没接啊，反正你也没有回。那我可能都没有看手机吧。你这啥意思？背着我偷偷相亲？我没有偷偷相亲。还没有偷偷相亲？你说我哪点对你不好啊？你喜欢啥我给你买啥，是不是？你要让他吃啥买啥，知道吧？我能办到的事我都给你办了。不是，我是那天就给你说这个事儿，那不是还没来得及说的吗？那你为啥当时不跟我说？到分过两天再跟我说？哎呀，我当时不知道咋开口。这还不就是背着我吗？啥？当时我也不知道，不是说你想的那样的都是。咱俩就吵个架，冷个战而已，是吧？你偷偷去相亲。那我也不想去相亲的呀，那太突然了。那你可以当时跟我说啊，我要上回不来找你，我也不见那个男的，我还不知道这事儿嘞。啊，你这不是脚踏两只船吗？是不是？不是我，那你觉得这样对我公平不公平？你在这个吵啥嘞？你咋又来了？哎，你别说了，也都怨你。啥怨我了又？要不是因为你上俺俩好好的嘞，我就知道我明白你意思，你当时都看不上我，一直都看不上我，养不中我。你这小孩你咋这样说话？肯定是怨你，我跟你说，百里买是你让上俺去相亲的。你这个小孩你咋这样说话？我咋说啊？人家有没有下天？他有权利相亲，你也有权利去相亲。那现在俺俩谈着呢，相亲。离婚只是给俺家再说了，他是长辈来呗，让他说。你说话没大没小的。我知道啊，姐，是吧？我现在我也没说啥，我就知道俺姨啥意思，不就一直看不上我吗？不是，你冷静一点，李坤，我知道你心里面有气，但是这也不能全怪莎莎，知道吧？你没人领过来了，你说俺能不？没人领过来，总有人会说吧？不可能说，我直接领过来吧？是不是？总有人搁后边给媒人说，叫领个男孩子啥看，不可能说媒人直接领过来叫啥看，是不是？本来这种年龄啊，提媒的都多了，结果人家媒人也没给我打招呼，人家直接叫小孩领过来了，这要见面的啊！你说半天了，你这赖我嘞。再一个说，那恁相处又没多长时间，才这几个月，都有权利，只要没有下天，都有权利去相亲。那现在俺俩关键是谈着的呀，又没有分手。那也不是我叫他去相亲的。那人家媒人领过来了，我跟我叫人往外屋嘛。你说你来到大呼小叫，我就发现了这个家子天天热闹哎。你这觉得跟我说话吧？我跟你咋出来这又？这样对我公平吗？我对你啥公平不公平？你谁？啊，哥们儿，你谁？你是啥男朋友？你男朋友不哦找啥了呗？啊，那你对俺妈大呼小叫的啥意思？咋？你是？俺弟弟。我的一家之主，我跟你说。俺小猪哥。啊，那有啥？那叫哥嘞。因为背着我偷偷相亲啊！我没有偷偷相亲。哥们儿，我跟你说，你说哥们儿，你是她男朋友，他相亲来，你俩公平竞争。当初我都是这样从别人手里边抢过来的。哎，哥们儿，公平竞争应该可以是吧？但是他不能背着偷偷相亲吧？我跟你说，基本上没有嘞。我再跟你说，不是相信不相信，就靠你的实力了。你在俺家，我跟你说，你别对着俺妈大呼小叫。哦好，今天算我脾气好，你像搁以前啊，你都给你躺这了。我感觉对我这不公平。哎，哥们，不公平的事儿在这世界上太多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以后来俺家啊，你追她是你的权利，她有她选择的权利。你来没事儿，你以后分贝给我降低点，别跟俺家大呼小叫的啊！我跟你说，今天就这样了啊！下回来给我注意点，我跟你说。啥都是打电话给你啊？打啥电话啊？你看这个小孩说话，他都没有一点理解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进屋吧啊！这回来真热闹，我发现这个家啊，还有点啥事儿。这个家我跟你说，这还得我当家，姐不是我说的，啊。哎我说。